老公，今天又是什么惊喜呀？等一下就知道了。转个身。转身。OK， 三、二、一，哒哒！哇，怎么这么多球啊？安妮，今天是我们第一次一起品酒的日子，也就是我们的专属第一杯酒纪念日。纪念日快乐！我记得。我第一次喝酒的时候喝超醉的，但是你知道吗？你醉得超美的。我必须要跟你说，我从那一天开始就一路醉倒在你的魅力当中，到现在我都还没有醒过来呢。这么肉麻，轩也在，那有什么关系？爱老婆本来就是天经地义的。没错，刚才说的对，而且啊，看到你们这么甜蜜，那么幸福，我为你开心。谢谢。哈尼，我跟你说，轩恩真的是你的好姐妹。当我还在那边想说我要为你准备一个什么样的惊喜的时候，他就跟我提供意见说，不如我们配合主题来一个品酒趴。他主动说要帮忙。哎，轩，谢谢你。不会啦，就一点小心意。最重要的就是希望你们喜欢，很开心。谢谢，谢谢。哎，老公，酒这么多，怎么喝得完啊？你又不是不知道我酒量不好。我知道，所以我们只是要喝开心而已啊。对呀，我酒量也不好，最重要是开心。而且你喝醉了，又赶上张婚呀。嗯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不醉不归。你昨天喝太多了。好了，我帮你按一按好不好？哎呀，真的是下次一喝酒一定要阻止你，不能让你喝开了就喝那么。老公，嗯，我先去冲个澡好了。啊，小鱼，你醒啦。轩，我酒量真的太差了，昨天不应该喝这么多。没事，我去煮点热汤，那暖暖胃会比较舒服。不用了啦，太麻烦你了。喂喂 ，Honey， 我去煮好了。哎，你们干嘛跟我客气？我去煮就好了，你陪小云。